在准备要去林后市。哇，这个森林真的是有够。我们今天开箱新的帐篷，没有遇到下雨，这个帐篷挺满意的，收纳小，然后又跟我们的颜色非常的搭，搭起来蛮不错的。上次来就知道这里没什么。对啊，他们会趴的。哇！再来踩啊，有没有？要不然你来这个石头这里坐着。今天应该早点来这里，这里叫消暑。谁湿哒哒了？谁湿哒哒？整个湿哒哒，这里很适合玩水，小朋友很安全，非常的浅。去坐那个石头。刚刚我带他们去坐那个。因为今天我们在哪里吃饭？我们现在在哪里？你讲一下。林后是林后是。我们今天开新帐，我们开这个超迷你的小帐，真的非常值得，非常值得大家入手的一个小型轻便易搭的小帐，还有，今天我回家要睡在这个帐篷里了。帐篷确实不错。下次的尝试把这帐篷搭在我们的车顶上面，当做车顶帐使用。看到镜头了。讲话。你在啊？怎么讲话，踩到树枝，所以不会热，非常舒服。你要趁太阳还没下山之前，赶快收拾好，要不然晚上这里没有灯了。好，今天我们吃的就是屏东有名的火锅一品香的牛奶锅。噔噔噔！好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拜拜。欢迎订阅、按赞，拜拜。帐篷的东西给你拿着，给你拿着。这样吗？两只手，拿好，好，走，拿稳，好看我那里。我们现在在测，欢迎大家收看这部影片。这部影片一定要很多人看。你现在收东西，等下再收，我等下再录好吗，爸爸？好，这样走。好多是什么？然后把它绑起来。装进去，之后嘞，装进去之后就收好了。非常好收纳的一个帐篷。爸爸好，我不要录了。